2024年前8个月，中国金融业已有147名高管落马，平均每天就有一位金融大佬被带走调查。这一触目惊心的数字揭示了中国金融业正面临前所未有的危机。更令人不安的是，仅在8月份，就有5位银行行长级别的高管被撤职，其中包括国开行原副行长李吉平、交通银行天津市分行原行长郭宏伟等。这场席卷整个金融业的大地震，深刻地暴露了中国金融体系长期存在的体制性问题。中国金融业早就是高危行业了，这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但是，是什么样的体制问题导致了如此大规模的倒查行动？让我们深入剖析这个复杂的问题。就在几天前，申万宏源证券承销保荐有限责任公司执行总经理王昭平在一场会议中被有关部门带走。这位80后的投行老总，曾经是新三板市场和北交所市场的代表性人物之一，如今却突然人间蒸发。王昭平并非孤立，海通证券原副总经理江成军、国元证券投资银行部总经理王晨等多位证券业高管相继落马。更令人触目惊心的是，根据不完全统计，仅2023年以来，金融系统内接受实际审查的干部就已超过100人，涉及银行、保险、证券等几乎所有金融领域。一份流传甚广的2024年金融业被撤职人员名单触目惊心，仅截至8月底，就有近20位银行高管被撤职。这些人来自中国工商银行、中国农业银行、中国建设银行、交通银行等国有大行，以及多家城市商业银行。更令人不安的是，这些被撤职的高管中不乏一行之长，如8月26日被撤职的国开行原副行长李吉平，8月21日被撤职的招商银行原副行长丁伟等。这些曾经呼风唤雨的银行家们，如今却成了过街老鼠，人人避之不及。保险业同样未能幸免。7月9日，太平人寿保险公司副总经理兼江苏分公司党委书记倪波被带走调查。就在人们以为风暴可能要平息之际，9月3日，又一则重磅消息传来：中国农业发展银行湖南省分行原党委委员、副行长张松柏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正接受调查。讽刺的是，就在今年5月，张松柏还以退休干部党支部书记的身份，要求大家做到退休不退党、退休不褪色。如今，这番话成了一个莫大的讽刺。随着调查的不断深入，整个金融业笼罩在一片恐慌之中。有知情人士透露，现在的情况是给某个朋友发微信，如果24小时不回，那就要小心了，可能就是不见了。这种情况在近期愈发常见，在没有征兆的情况下，甚至是前几天还在寒暄的同事，忽然之间就被带走了。一位不愿透露姓名的银行中层管理人员告诉记者，现在每天上班都提心吊胆的，生怕哪天就轮到自己。很多人晚上睡不好觉，白天工作也无法专注，大家都在猜测下一个会是谁。这场看不见硝烟的战争，不仅仅是针对个人的惩戒，更是对整个中国金融体系的一次大地震。随着一个又一个金融机构的高管被带走，这些机构的正常运转无可避免地受到影响。更为严重的是，这种大规模的反腐行动也在很大程度上动摇了市场对中国金融体系的信心。一位外资银行的分析师表示，我们现在对中国金融机构的管理层稳定性产生了严重怀疑。这种不确定性必然会影响到国际投资者的信心。那么，是什么导致了如此大规模的倒查行动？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必须深入剖析中国金融业的体制困境。长期以来，中国的金融体系一直处于一种特殊的状态，既要服务于市场经济，又要服从于政府的宏观调控。这种双重身份导致了诸多问题的产生。首先，政府对金融机构的过度干预扭曲了市场的资源配置功能。国有银行往往被要求向某些特定行业或企业提供优惠贷款，而这些贷款的决策并非完全基于商业考量。这不仅增加了银行的风险敞口，
还导致了资金使用效率的低下。其次，金融机构的人事任命也深受行政干预，许多高管的任命更多是基于政治考量，而非专业能力，这直接影响了金融机构的管理质量和风险控制能力。再者，监管体系的不完善也是一个重要因素。尽管中国近年来不断完善金融监管体系，但监管部门之间的协调不足，以及监管者与被监管者之间的旋转门现象，都在一定程度上削弱了监管的有效性。此外，中国金融业长期存在的一些深层次问题，也在此次风暴中暴露无遗。影子银行、地方债务、不良贷款、房地产泡沫等问题累积多年，如今终于到了不得不处理的地步。这些问题的背后是中国经济转型过程中的阵痛，也是金融体系与实体经济脱节的结果。更为严重的是，多年来形成的利益链条和权力网络已经深深地嵌入了中国的金融体系。一些金融高管利用手中的权力，与地方政府、国有企业形成了盘根错节的关系网。这种关系网不仅滋生了腐败，还严重扭曲了金融资源的配置，增加了整个系统的风险。在这种体制下，金融高管们面临着巨大的道德风险。一方面，他们需要完成上级下达的各种指标和任务；另一方面，他们又要在市场经济的环境中运作，追求利润最大化。这种矛盾的身份，加上巨大的权力和诱惑，使得一些人最终走上了违法违纪的道路。而一旦出现问题，整个利益链条上的人都可能受到牵连，这就解释了为什么此次风暴会如此广泛和深入。以前是大家一起吃肉，现在连骨头都不够分了。一位资深银行家如是说。在中国经济增速放缓的大背景下，金融业这块肥肉正在被重新切割。2024年上半年，中国 GDP 增速仅为 4.5%， 远低于往年 6%至 8% 的水平。在这种经济寒冬下，昔日的金融土豪们纷纷成为被打的对象。这场现代版的打土豪分田地行动，其实质是在经济下行压力下的一次大规模利益重新分配。这场打土豪分田地 2.0 行动，其实质是在重塑金融业的新秩序。那么是什么样的体制问题导致了这场现代版的打土豪分田地运动？让我们深入剖析。首先是皇权不下线的困境。尽管中央政府设立了银保监会、证监会等监管机构，但据一项内部调查显示，超过 60% 的金融违规案件都与监管漏洞有关。这种上有政策、下有对策的现象，反映了中央对地方金融的控制力不足。其次是官商勾结的顽疾。据不完全统计，2024年被查处的金融高管中，有超过 40% 涉及为地方政府融资平台违规放贷。这种地方政府与金融机构之间的暗通款曲，严重扭曲了金融资源的分配。短视主义的盛行也是一个严重问题。一项对100家中国金融机构的调查显示，超过 75% 的机构将短期业绩作为高管考核的主要指标，而只有不到 20% 的机构重视长期风险控制。这种急功近利的文化，导致了许多金融土豪为了眼前利益而铤而走险。最后，影子银行的隐患不容忽视。据国际清算银行估计，中国实际的影子银行规模可能达到 GDP 的 65%， 远高于官方公布的 40%。这个巨大的差距，就像是金融领域的地下王国，隐藏着巨大的风险。这场打土豪分田地 2.0 运动，不仅仅是一场简单的反腐行动，更是中国在经济新常态下的一次重大调整。它反映了中国在经济转型过程中面临的深层次矛盾，如何在维护金融稳定和推动经济增长之间找到平衡，如何处理政府干预与市场机制之间的关系，如何建立一个真正有效的金融监管体系。然而，这场运动的结果如何，还有待观察。正如历史上的打土豪分田地最终导致了更大的经济问题一样，
这次行动如果处理不当，也可能带来意想不到的负面后果。一位金融分析师警告说，如果这种运动式治理持续下去，可能会打击金融创新，影响经济活力。